想请教一下，AlphaBot 这个油管账号是盗窃号吗？哎，不至于，你这话说的太那个了。但是水友啊，水友他剪辑视频发布，说的太难听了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你是会挑起争端的，什么 AlphaBot 视频质量比台主好，那挺好的。我这人心态很好，心胸宽广，从来不会因为你们这些挑拨离间而生气。而且，别人剪辑我的视频剪辑的好的话，那说明我本身的质量、本身的内容就很好。I probably shouldn't answer. If there was ever a time to change the subject, this was it. 没有人看出来我做了头发吗？我等了很久哎，half an hour，大家看出来我穿了皮衣，没瞎的话，我等了很久，怎么没有人发现我染了头发啊？换发型了，我染了两个颜色，两个颜色，你们看出来了吗？你们没有，两个颜色，怎么讲呢？人家跟我介绍说这个叫光线染。我说什么叫光线染？我是买过光线传媒，但是不知道什么叫光线染。他说就是在你的一片发色里面加一些不同的颜色，就好像太阳光射下来的一条一条那个发射状的那种感觉，就是会掺杂一些别的颜色，让你的整个有所谓的有层次一些。我听他介绍了半天，我说多加钱不？他说不加。我说那试试吧。就我们的消费者这种警惕性还是很高的，我任你说的天花乱坠，只要不加钱，我都可以试一试，无所谓，心胸很宽广。你们看哈，这里有一些些，但是因为我这家里的灯光打得比较强哈，所以看得不太清楚。他说你染的时候要染得明显一些，还是要自然一些？我说要染得让人看得出来，但是又不要像杨过一样。他给我看的那种模特图片哈，那种很潮的女孩子，她染了很多那种，比方说灰白色的那种挑染在这儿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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的。我说好像杨过呀，我说这一股大侠风扑面而来。他说啊，那你就不染这种吧。杨过是什么样？没想到还要解释这个。杨过就是这个样子，我们以古天乐为例吧，就这种样子，这个叫挂耳染，就是说前面有一块。杨过不是那个小龙女跳崖之后，他有点那个嘛，少年白了，叫挂耳染鼻祖杨过。那杨过花了多少钱？不知道，我哪天发消息问一下古天乐。就是两鬓斑白，但是又不是全白那种，反正就是古装武侠非主流吧，主要靠颜值撑着。我要染成这样，大家就看得出来了，那没必要。我们主要主打一个自然，不想搞得太夸张。像那种染那种特别明显的颜色，像什么那种粉色呀，或者说白金色呀，那些都很麻烦的，要漂啊，而且一会儿长出来就很假，所以我都懒得给自己弄那么花哨的。然后我去做发型的时候，我问那个发型师说他现在怎么样了，因为他之前跟我说，我上次是夏天的时候，我比较懒嘛，不是经常去做发型，夏天的时候跟他交流起来，满心都是欢喜，满脸都是高兴。他说他上半年做计算机相关的股票，就是 AI 相关的嘛，挣了很多。他是一个很成功的商人，他在上海买了很多房产，在价格很低的时候买了很多房产，又开了很多家美发店，就是一个比较不是简单的 Tony，而是 Tony King 那种。然后去年夏天的时候，他还跟我说，就是挣了很多做那个计算机。然后前两天去问他的时候，他就说："哎，他现在我已经不看股票了，脸色都发绿。那还做 Tony？那人家热爱这个事业，他就是他开了很多家美发店，就是店长嘛，自己也喜欢剪头发，这个有爱好的原因在里面。他说去年挣的全都给吐出去了。"基本上就是等着一年打水漂了。我说有没有亏啊？他说亏倒还没有，他找了专人帮忙操作的嘛，操作的可能比较好，没有就是倒亏，但是就是把利润全吐了。他说最多的时候去年挣了700，现在基本上没了，就是盈利已经全吐出去了。他很有钱呐，有些说那个700得做几个头，人家是开连锁店的，这话不是有点 too young too simple 了吧？我觉得他应该最大的亏损是房产吧，从最高点下来的话，上海的房产降了很多，本金至少2000万嘛，不一定，他们可能上杠杆了，可能上了杠杆。
不一定就是本金那么多，就是那种上了杠杆之后，他就是赢的多，亏的也多嘛。但本金其实没有那么多。现在光是你们天天跟我聊这些，我那些平时接触到的人都在跟我聊这个。我之前去健身房也是，那个健身房我的私教一个山东小伙子，去年五一的时候跟我光光聊什么淄博烧烤，太牛了，真的。上回去他就跟我吐槽，他说我股票亏了20%。我说你才亏20%啊？他说我走得早，我一个月前割的，割了，只亏了20%。我说那你不是赚大了？他当时就割肉了，割得早，起早了一个月还是一个多月割的。我说你还去抄底吗？他说嗯，然后等到降下来，我有可能还要去抄底。我看他这种想法的话，就说明还没到底。家人们呢？老胡还在补仓，我的健身教练也想着补仓。那底就还没有到，黑没啊，是不是这个道理？还没有到最绝望的那一刻。